Dice 自从和具俊晔浪漫闪婚之后，夫妻俩的一举一动都是外界最关注的焦点。日前他们才在街头上演人体麻花卷，被直击等个红绿灯也要交缠在一起，完全是爱到分不开。没想到最近 Dice 还在路网被疯传，已经怀上第三胎两个多月，据妈妈更因此开心到必须吃心脏药。对此就有记者去向 S 妈求证了。据苹果新闻网报道， S 妈听到后很无奈的连问三句：拜托动动脑筋好吗？怎么可能？她几岁了？她现在的身体怀孕是无法负荷的，身体健康最重要，狠狠打枪这个消息。而对于具俊晔娶大 S 后变成国民姐夫，不只为爱定居台湾，也为了工作到处奔波，让过去只给具俊晔打及格分数的 S 妈大大改观，给出很好啊的评价，还称赞具现在很努力工作，忙着打拼，人也很 nice。 至于现在给他打几分， S 妈则说不用啦，这样对他不好，他很认真，姐夫的努力真的都有被看见，真的太感人啦。